打哈欠聲。哎呀，早上好啊，朋友們！今天是4月9號星期四，新的一天又開始啦。我這剛睡醒，就想着給大家送點特別的祝福。咱們今天不送花，也不送糖，來個有意思的9杯祝福酒，每一杯都有不一樣的好寓意，希望能給你帶來一整天的好心情。第一杯必須是招財酒，祝咱們錢包鼓鼓，財運通。第二杯好運酒，願你出門遇貴人，事事都順心。第三杯開心酒，笑口常開，煩惱都走開。第四杯事業酒，工作順利，步步高升。第五杯家庭酒，家人和睦，幸福美滿。第六杯平安酒，身體健康，平平安安。第七杯友情酒，朋友常伴，溫暖常在。第八杯愛情酒，甜甜蜜蜜，感情順利。第九杯當然是長長久久酒，把所有的祝福都打包，願咱們的好運和幸福都長長久久。好啦，9杯祝福送到，希望你今天也元氣滿滿，咱們一起加油。